好，台南有一名40岁的男子，体重113公斤，因为这个睡觉打鼾，鼾声高达93分贝。他住的是公寓套房，又是木板隔间，邻居曾经1个月内呢打了3通抗议电话，而男子的太太也被吵得睡不着觉，因此要求分房睡。最后呢，这名男子就医才知道，原来性命攸关呐。他所罹患的是非常严重的睡眠呼吸中止症，而他的鼾声经过测量，就像是火车经过的噪音一样。睡得正熟的许先生，打鼾声大得吓人，隔不到10秒就打一次鼾。因为这个高达93分贝的鼾声，让睡在旁边的妻子整晚都睡不着，决定和他分房睡。1个小时是90几下，90几次。原来113公斤的他，罹患非常严重的睡眠呼吸中止症，经常打鼾，声音大到就像是火车经过的噪音，不止枕边人很困扰，邻居被吵到受不了，频频打电话抗议。打鼾的声音困扰他很久了。好不只是吵到他太太的睡觉，太太就跟他分房睡了哈。那也吵到他的邻居，邻居甚至打电话来跟他投诉说这个打鼾的声音太大声了。许先生就医诊治后才知道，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是与扁桃腺肿大阻塞上呼吸道有关。那到这一边完全塌下来阻塞住以后，气体就进不来，这个时候就发生呼吸停止了。医师说，这个病症常会发生脑部缺氧，甚至可能会引发高血压猝死。许先生长期使用正压呼吸器治疗后，从此睡觉不再打鼾，总算能一夜好眠，邻居也松了一口气。中天新闻赖观众王月芳台南报道。